我最近特别想吃麻辣火锅，然后平时我还爱看炒火锅底料的视频，那大锅下料感觉特别爽，所以我买了400斤调料和800斤牛肥油。我打算用前2天买的那个1.4米大铁锅在家做一次试试，看看是不是也这么过瘾。但是炒料之前有很多的准备工作需要做，这里边处理干辣椒是最痛苦的，因为它实在太呛了。我当时咳嗽的肺子都要出来了，就感觉咳一下全身都在共振。真的，就处理辣椒的那天里啊，我们家楼道的声控灯我们给磕成常亮的了。所以后来熬牛油的时候，我们就拿到院里去熬去了。零下20多度的天，熬这玩意儿差点没给手指头冻掉了。但是这时候我发现了一个特别可怕的事儿，就这准备工作多到根本就干不完。就是每当我觉得下一秒可以炒料的时候，就会发现其实还有事儿是没准备好的。等我们准备好所有东西的时候，已经是第4天早上了。就这么折腾完之后，我深刻的明白了一个道理啊，我发现有些钱呢，他就活该让别人挣去。后来就到了我最愿意看的化牛油的环节了，但这玩意儿不快进根本就看不了，因为它真的巨慢，所以化油的时候没啥意思，我们就下楼打水仗去了。但是打得太激烈了，再加上这几天在外面冻的时间有点长，回家这顿打喷嚏啊，我估计肯定是嘚瑟感冒了。完了，我们赶紧喝了点999感冒灵，这喝完算是暖和多了，要不这大冷天真是扛不住啊。但是后来炸料油的时候，我发现水汽特别大，要是这么炒料就很容易糊底，所以我们又把这大锅给搬屋去了。我当时想的是，我宁可在屋里炒呛死，也不能让这锅料有一点糊的风险，因为我是不太接受沉没成本不参与重大决策这个事儿的。要是现在跟我说让我忘掉前3天遭的罪，重新做选择的话，那还不如直接让我死去呢。不过后来炒料的时候还是挺爽的，尤其是一样一样往里下东西的时候，看着可太解压了。但炒起来也非常累，这一锅炒了4个半小时，就一直在不停的搅，都给我干虚脱了。不过有机会能这么炒一次火锅底料，其实还挺有成就感的。虽然这活我们整整干了5天，然后做好了就都打包给身边朋友分了。但是不知道是不是心理作用，我觉得我们自己做的这个底料比我在火锅店吃的还香。尤其是这大冷天能在家吃上一顿冒着热气的麻辣火锅，这也太舒服了。但是这么折腾完一次之后，这房子也算彻底腌出味了。我估计这味儿要想完全散尽啊，最少也得3年。我最近发现只用大米和水居然能做出来米线，这事儿我太想试试了，我从来也没吃过不放胶的米线呢。主要是我看了一个教程，它写的也不太难，它的原理呢是先想办法把馅米变成粘米粉，后面就跟做手擀面差不多了。我一看这个我行啊，但是奈何它人生无常啊。我们干了20个小时，但其实就干出来仨事儿。拉磨，冰了几瓶元气夏日限定的海盐水果，做米线失败。我后来半夜时候非常暴躁，因为之前不管做的好吃难吃，它起码有口吃的。你等今天这个，我们即将迎来的却是一锅热气腾腾的大米汤。后来我仔细研究了一下这个教程，我发现这个傻作者好像是卖米线的，但是好在有粉了。我睡醒之后又研究了一下大姨和花花的教程，这回明显靠谱多了，但问题是它粘性够了，胶性不够。下锅之前都可好了，但一煮就碎了。后来我们又翻到了一个金点子，是把米饭蒸熟了打成团的压面条。家里倒是有蒜捣的，但没捶2下小胖就掉凳了。后来就拿地下捶去了，但是时间太晚了，怕这么捶把楼下老太太捶没了。然后为了减少地板的共振，就把我弟垫蒜捣底下了，但是这样有可能老太保住了，地没了，所以这个金点子我们也放弃了。看着这段直播的人，那纯属是掏上了。后来实在干不动了，好在昨天冰了几瓶新口味的元气，有海盐椰子、菠萝、柚子，可盐可甜，特别清新，果味也特别浓。夏天冰镇一下喝可太爽了。主要它是0糖0脂0卡，喝了一点压力都没有。后来有一个食品专业的学生给我们发了一个非常专业的配方，但是我俩一起试了一下，在不加食用胶的情况下，还是没办法做出整根的米线。他后来还试图和我探讨如何能更优化，但我告诉他你个人干吧，我干不了。我给他普及了一个比较冷门的课外知识，我说哪怕是一头驴，它的阳寿应该也是有限的。做了2天2夜，我们到底还是没能只用大米和水做出一份米线。第3天上午，我们把这2天失败的米线都打扫了，做了3天2宿，做出一锅骨汤大米粥配肉酱。那赶小胖讲话了，我们本来是想做全网最真实的美食博主，但现在最多算是个最真实博主，我们做不出美食来了。我最近发现哈尔滨也太能整活了，就现在你们看着的每一样东西单拿出来都足够我们本地人震惊一辈子了。那既然尔滨你要这么搞的话，就别怪我也不老实了。我打算从今天晚上开始，在家做出1500根糖葫芦，拿到大街上去给游客们发去。时间呢，预计是1月7号下午，然后地点应该是一个路线。如果做的顺利的话，我们应该是下午2点半到3点半在音乐广场的大雪那，然后5点到6点在房建塔和张大街那，
晚上7点到8点在索菲亚大教堂的。然后我到那天争取搞一个小推车出去，这样我们可以沿着一个路线全程推着小车给大家发糖葫芦。所有来玩的小金豆们，你们一定记住了，只要你在7号那天在大街上看着我，就记得来找我领一根属于你们自己的冰糖葫芦。然后本地的朋友们想来玩的话，咱们还是以物换物，但是大家尽量带一些南方游客们能用得到的东西来换，这样我们可以在后面的过程里边把大家的热情都继续传递下去。后面如果有什么最新消息，我会及时发在这条视频的评论区里边的，你们一定注意再看一下啊！我现在就得准备去备货去了，我他妈太燃了！我在这城市生活了几十年，从来没这么燃过呀！咱们到时候见啊，朋友们。我最近突然爱上了费列罗，但是这一小盒在超市就卖7、8十，吃个2、3盒就有点爱不动了。然后我研究了一下它的构造和配料表，看着也不太难，所以我打算试试看能不能做满这一罐，在家实现费列罗自由。不过通往自由的路上总是充满了崎岖，这第一步扒针的就给我们难住了。我们试了很多办法，用车压、用砖头砸都没什么效率，后来给我们逼的都快用牙刻了，折腾了10来个小时才把这30多斤针的都扒完。这个过程实在太让人绝望，夯夯干了一宿啊！等天亮我一抬头发现我弟那俩腮帮子都不一边大了。然后有了这些真的人，就可以把老演员请出来做真的巧克力酱了。我一直觉着费列罗有点太甜了，所以就想多磨点真的酱放里，结果一磨就是7个小时，给石磨的磨盘都磨包浆了。接下来就要做非常变态的第3层，但需要4个步骤才能做出这1个小半球，但我们需要1000来个球。然后买不着大小合适的圆形模具，我们找了一圈把家里水管嘎了。等干完这一道流水线之后，我们真是有点心突突了。我当时心里就一个想法，我现在罐能不能装满就随缘吧。真的，我从未如此渴望我活着。后来寻思先吃点东西缓一缓吧，正好我最近挖到一款韩式自由火锅，这一大箱才花了1块钱，而且配料贼多，这波纹面配上韩式汤底，味儿也特别正。现在拼多多有美食体验专场，每人现抢1份8盒必品阁的自由火锅，多种口味让大家尝购。试吃链接我放评论区置顶了，链接在这儿还能抢，你们也赶紧去看看吧。然后吃完饭之后就把现在有的3层都组到一起了，最外面那层除了要用到榛子碎，还会用到巧克力和椰子油，恰好这2样罪我都遭过。这一把干苦的巧克力还有这一碗底椰子油已经是半年前的事了，果然互联网是有记忆的呀。完了裹最外层的时候，我去偷点懒，就买了好多药丸盒当模具，但是脱模之后发现给巧克力做成大力丸了，后来到底还一个一个手动干，再拿到外面冷藏一下，这自制费列罗就算完成了。掰开一个看了看，这个流心状态还是挺好的，然后对比了一下，在外观来讲我们做的和原版还是有区别的，当然口味和口感是非常相近的，甚至我认为自己在家做的还会更香一点，成本也省了好多，自己在家做合到最后是1块2一个，但前提是得能熬5天大夜。不过唯一的不同是我们自己做这个巧克力需要有一个门槛，就是得会竖刺儿，因为吃的时候总能听着嘎嘣一声，后来发现吐出来了少许榛子壳。微霞5毛出。今天是我奶86周岁生日，完为了热闹嘛，我就直接在我奶家做的饭。就这厨房，米其林来也迷糊，永远合不上口的剪子，分不清刀尖刀背的菜刀，炒啥都粘的不锈钢壁粘锅，比我矮110公分的灶台。这灶台呀，就这么说吧，我他妈切肉的时候差点没给腰闪了。看看我奶家冰箱啊，囤的最多的是肘子罐头，我开了一盒给炖的酥汤。我奶说那罐头就借味儿，肘子我都给你准备好了，你赶紧炖上吧。完给我妈买鱼买虫了，整2条小红人，我说都做上吧，以后我奶就是双鱼座了。我妈还给买馒头，我爷没看明白，昨天吃一个，生生从生日快乐吃成了生日快福。然后今天做的都比较合我奶口，像油焖大虾、广式牛腩，这我奶都恨不得1个礼拜吃好几回。但有的菜也不是我独立完成的，我最后炒这个羊肉片啊，含了2个放风的，因为我奶要是看着了，不但让我放1粒鸡精的。最后煮点海螺，这一桌就这么地了，给我奶家所有能用的碗筷盆全都掏出来了，再多俩人就得拿水杯吃饭了。完吃饭，我弟闹铃响了，我寻思怎么的跟晚上上班了，他说不是，是得物现在有免费送皮肤活动，有机会0元就整一个任意888的史诗皮肤。再一个这不春节嘛，好多数码产品啥的买的也真合适，链接放左下角了，赶紧整皮肤啊宝子们。但我一不留神把那福馒头给吃了，我扒拉我弟，我说你赶紧把这个生日快帮我吃成生快，要不咱哥俩今天就快了。然后今天没给我奶买蛋糕，买了一个冰点，这玩意儿我印象里只有哈尔滨有，这3层是不同口味的冰，就一咬在嘴里爆冰碴那种感觉特别爽，然后外面裹一层巧克力。早些年只做一小块点心那么大，我奶那时候老背着我拎个保温饭盒去买去，这一晃20多年了，我奶现在下楼都得搀着了。我们正回忆的时候，我爷蘸了一块奶油抹我奶脸上了，哎呀妈呀，大年初一呀，让188老头给撒狗粮了。
下大雪了，想给我奶炖只大鹅，但是活的我抓不着，死的我买不着。也就是说，在这场突如其来的大雪之中，我和大鹅都没有准备好双向奔赴。我说奶呀，不行，你考虑考虑错峰吃鹅吧。但我奶说了，下大雪的仪式感必须得有。咱奶的仪式感非常简单的，就大肘子和大包子。所以我今天包了个肘子馅的大包子。下雪，我弟也很兴奋。我俩去买菜的时候，他们在雪地里跑得比大鹅还欢实，我都怕他让人抓走了。我给烤了一锅半老包。他说我今天必须给你吃出个新吃法来。我天呐，菠萝包里搁上肘子肉，再来一口大蒜瓣，那叫一个前账看了会流泪，不懵不是广东人呢。我奶今天还点了排油条、肉段烧茄子，还有这个撒烧烤料炒的肥牛。我说奶呀，这下雪你不能出去溜达去，你不消化呀。我奶说我今天教你一个道理，叫下雪天吃冰糕。我图的就是这个劲儿。这雪天做完饭也不想收拾了，往常还得擦擦油烟机和灶台啥的，多累呀！咱就直接微信小程序找京东服务家，人有专业的工程师上门，去油除垢、消毒杀菌，还能延长使用寿命。现在点链接，双十一上京东服务家，每晚8点还能抢券，11块钱就能洗一台油烟机，手速慢，活动价才139。咱说早知道这么合适，我原来都多余自己收拾。来吧，脆香的青丝儿、锅包、肘包、酒蛋、煎饺、排羊、烤牛、虾豆、段茄、藕盒、蚝生。上我奶奶，我俩也没啥心思吃啊。我说奶，你慢慢吃吧，下雪路也滑，我俩先回去了。我吃你！